章心色的火车。台北火车站建在北门外一箭之地的地方，是一排红砖绿瓦的西式2楼建筑。站前竖起一支白色旗杆，上面挂着蓝地黄虎旗，因为没有风，所以无精打采地垂着，连老虎的形象也看不十分清楚。那旗杆下停着几只拖板车，10几个苦力携带斗笠，赤着脚，半裸着胸，蹲在地上闲聊。周福生买了票，走进车站。那列火车由2节客车和10几节无缝的货车连接而成，早已停在站里等待乘客。那从德国买来的火车头顶着陀螺式的大烟囱，正冒着黑烟，而车里蒸汽机的气孔也丝丝地轻吐着白烟，准备出发。周福生走进那前头的1节客车厢，那车厢里早已有了不少乘客。待周福生选在车厢的最角落坐定下来，抬起头，便在那墙壁上看到巡抚发出的悬赏布告，写着：虏获日本大军舰1艘，赏银7万两；虏获日本小巡洋舰1艘，赏银4600两；击沉日本小运兵船1艘，赏银800两；生擒日本军官1人，赏银600两；杀死日本军官1人，赏银500两；生擒日本兵1人，赏银150两；杀死日本兵1人，赏银100两。正读着那布告，周福生忽然听到嘈杂的人声与脚步声由火车站外传来，转头便看见几百个清兵蜂拥挤进了车站，顿时把月台与铁轨的空隙都填满了。他们穿着红色的制服，踩着草鞋，带着步枪、刺刀以及各式各样的刀剑，胸前挂着80发的子弹袋，腰胯吊着一只铁饭碗，更有带扇子、雨伞、灯笼和盘子的，铃铛作响。他们在月台与无棚货车之间来回奔跑，赶着在火车出发之前把大小行李找地方放好。他们抢着火车上的位置，因此互相顶撞而吵闹怒骂起来。
几乎要擦全动了。还好，终于息了怒，慢慢安静下来。于是那些早先安顿下来的兵啊，便舒服地拿出了烟枪，点了火，悠闲地抽起烟来。只有军官或阶级较高的士官才准进来这唯一有棚的车厢。他们戴着阔边流苏的帽子，脚踩着薄袜鞋，穿着颜色灿烂的军服，上面满是鸟兽与花草的刺绣，腰间只配挂镀镍的手枪。有一位年约30岁的军官走来，坐在周福生旁边的一位空位。他堂皇威武，气宇非凡，顿时使周福生起了无限敬仰之意，把身体尽量挤到窗边，好腾出更大的空位，让那军官坐席。这时忽然下了一阵骤雨，于是便听见无棚车上的兵用又乱成一团，有几个游荡的兵啊，来到这客车的门口窥探，突然喊了起来：“嘿，这个车厢内底有空位啦！”才说完，便有2-3个兵用想爬进这车厢，竟一位夏尔提军官在车厢门口阻止，跟那些兵样吵成了一顿，却又拗不过他们。因为后头又有另外几位兵用协助，那为首的一个便蛮横地闯进来。后面那几个兵啊也吵闹地跟着进来，整个车厢的旅客都骚动了起来。这时，坐在周福生旁边的那位高级军官终于按耐不住，他霍地站起来，2个箭步便堵在那蛮横的兵勇的前路，斥道：“给我上了啦，莫来吃啦！好你一个兵入来，啊其他的兵还没入来，要安怎？”那为首的兵勇还在犹豫，那军官以冷不防的一脚踢在他的大腿上，使他往后踉跄了几步，顿时失去了原有的凶势。其他兵用看了看，便默默地走出了车厢。而那蛮横的兵用也见没有人再助他的威，也只好摸摸鼻子退出了车厢，各自回到他们原来的无棚车去。才发现刚才的位置已被别的兵用抢去了，于是便与那抢他的位置的兵用又跟往给起来，这回却没有军官来阻止了，因为他们始终都坐在那客车的车厢里。那喧吵与雨声继续着，一直等到火车开动，才被规律的铁轨声所掩盖。火车在那一片丰饶的平原疾驶，两边是一窟的水潭，望得见潭的水牛甲穿梭在当水农夫，他们依旧那么勤奋地工作，看不出一丝战火加在他们的身上的迹象，仿佛活在另外一个世界里。
周福生斜对面的位上坐着一个乡下模样的年轻人，他一直兴奋地望着窗外变化的景物，有时瞪着惊羡的眼睛，摸摸那新砌的窗台啦，又摸摸那张新张的皮椅。有一回禁不住自言自语地赞叹起来，说：“哦，真新鲜，真新鲜，这回家实在真新鲜。”你是不是头一摆坐火车？坐在那年轻人的隔壁的一位乘客说，他年约60，穿一身干净的台湾纱，胸前挂着一条金表链。嘿呀，这是我做人头一遍坐火车呢。那年轻人猛点着头回答：“我已经坐真多遍咯。”那老人说：“我的后生伫家人飞药店，我住伫大稻埕，所以大稻埕甲家人我常常来去去。逐遍拢嘛坐火车啊！啊，你知影这个火车已经几啊年啊？敢袂真侪年？”那乡下人改变话题问：“哦，侪年是无偌侪年啦，但是切配当应该有甲着啊，就是迄个刘铭传、早前迄个台湾巡抚啊，甲对火车头对长山运来搬来台湾，迄时阵才开始设的。我有听人安尼咧讲。”但是巡抚为什么要将火车头搬来台湾？火车敢毋是伫长山驶了好好的？哎哟，讲到因长山人，上界迷信啦。本来伊有一条铁路，啊，听讲是对有松啦、五常甲上海啦，啊，即摆都拢已经铺好啊哦。第2日就要通车咯。迄暝一寡人就对伊的铁路恶派。讲什么？迄个铁路下口有一尾梁，火车若经过，会甲梁斩做2段。伊时阵就天灾地变，就安尼讲啊，你哪会知影？那乡下人听了，张大眼睛，也仿佛感染了唐商人的那份恐惧，不敢再问下去，于是转头去望窗外的景色。而那老人却因为失去了谈话的对象而突然觉得无聊起来，便开始对周福生旁边的军官说话：“你想，咱敢会派呀日本兵？”那个军官微笑起来，用一种自信的官方口气说：“那会袂赢，100多当前，咱地成功拍赢荷兰，将伊的后毛啊赶出安平，10当前。”咱拍赢法国兵，将因赶出去家人，这回还不是同款？看因日本兵一个一个对海上来，就一个一个甲因赶到去海上去。那老人陪着那军官微笑起来，而那乡下人也偷偷回头来望那军官，频频点起头来。这时，周福生的眼睛刚好落在前面墙壁上的悬赏布告上面。上了火车以来，他就一直对申请日本军官与杀死日本军官有不同的赏额而感到不解。现在既有这位军官坐在旁边，这不是正好的解惑的时候吗？于是他就开口用官话问那军官说：“啊，我俩一个日本军官，甲台新一个日本军官不是同款？为什么收一金收五会差100两？一个600两，一个500两，啊，这点我无啥了解咧。”哦，这是因为阮的巡抚林主为了奖励士兵来迄种活了得令，伊避免无用的残杀咱安尼做。啊，你就看这种奖励方法较有效？那老文插嘴说。军官露出坦然的微笑，一边摇摇头说：“哎呦，其实这种办法一点仔效果也无啦，因为这是巡抚，这个巡抚是文官，毋捌上过战场，所以无实战的作战经验就对啦。啊，遐个士兵，假使讲若活了得令，嘛希望较紧对伊的头壳剁落来，为了要甲头剁转来带转来。”游回想较简单，若想讲要甲活人带倒来遮游想，安尼就无简单啦。而且头挂来就是你的，但是人活咧毋但会毋耐逃走，而且佫会反抗。啊，别人甚至会使佫甲抢走，所以我看无人要爱600两啦。
500块就好啊啦。咱拢敢若会使用言语去奖励士兵伤济，袂使用什么忠勇啊、什么信义啊去鼓励因抵抗敌人。钟福生皱了眉问：哈哈哈哈！这可见你这老百姓一点仔拢唔知影军情，除了用迄种钱吼、莫扣吼、莫年吼，来鼓励以外，我无其他的办法啦。这就是为什么历代以来的习惯，人无钱啊吼，人吼无互伊足济钱，就无爱做兵；人毋免用银两分享，就无爱去烧济。这也就是阮袂使互士兵真关心水的原因。因为敢若有特别表现到特别的奖金上迄种奖赏。火车在开始的半小时路程上十分平稳的行驶，一出了台北大平原，便遇到许多龙啊跟高梯，于是铁路便不规则的弯曲起来，车轮也因此发出了嘶嘶的尖叫，同时车厢也剧烈的摇晃起来，使得立着的乘客不得不时时紧抓椅背与唐阿蒙德，以免跌倒。火车在戏子站停了下来加水，这时车厢的门便被车外的人推开，钻进来一个流浪汉与几个农夫打扮的小贩，包着大小不一的竹笼子，堵塞在车里的通道上。钟福生举目观望，发现有一人的红鸡，一人的鸭，一只大笼里有3只小猪仔。一篓新折好的电顺杂乱成尘，尿粪冲鼻，恍如置身在一个菜市场。火车加完了水，便又一声汽笛开动起来，还没加速到正常的速度，便看见一个查票员走进车厢。他虽然穿着一套丝绸马褂，但因为已经失去了原来的光泽，不但没人叫人肃然起敬，反而给人一种城府落魄的感觉。他先在车厢走了一趟，叫每个乘客拿出车票来，然后他又走回来，一个一个检查他们的车票。遇到票面不足的乘客，便向他们补票。那乘客大多只随便给他一串钱，他数了数，发现不足，又向乘客索钱，往往就这样子与乘客争吵起来。因为他十分有耐性，而且又谙熟那些乘客的习性，他终于向他们索得应得的票钱。可是当他来到那一些竹笼之间，向那几个小贩与流浪汉索票时，那争吵就更加激烈了。车票嘞！那查票员对机贩说：“我不是对车站业
入来哦，要去倒位买车票？那鸡饭理直气壮的回答：无你报票好啊啦。那鸡饭也不回答，径自歪着头去看窗外。你要去倒位啦？家人啦，那还有别个所在？哦，这是实钱吼，拄啊好一半咯。你台北啊家人50分钱，算你20分钱就好啊。哎，咱都要康康啦，无钱啦。那鸡饭说，还把2只空口袋掏出来给查票员看。那无钱那唔惊咯，那要来坐火车？唔是无钱啦，无现金啦，钱拢伫即人啦家顶头啦。等我加袂了，再分到你的车钱啦。吼，你实在真可恶咧！你是不是叫我车票拢免收，啊，甲你缀你去家人饲啊，卖鸡啊？那鸡饭无言，但那查票员的话却引起全车厢的一场哄笑。那鸡饭只管继续去望窗外，也不去理会查票员。那查票员无可奈何，只好瞪他几眼，嘴里咕哝着：“吼，你甲那个气看嘛，你甲那个看嘛呀！”便转向其他几个小贩，他们看见鸡饭不付车钱，也原地不想付车钱，只对那查票员装傻笑，便也转头去望窗外。那查票员看到这些小贩与那个流浪汉都不愿付钱，也不想再跟他们理论，只胸有成竹的点点头，离开了那车厢，使得那些不付车钱的小贩倒都舒了一口气，脸上挂起胜利的微笑。没想到不到10分钟，那查票员就突然在那车厢出现，后面跟着一个全身油质却魁梧粗壮的铁路工兵。那查票员来到鸡饭面前，就径自往鸡笼里抓了一只鸡递给后面的工兵。那鸡饭原来还想抗议，但看到那鸡公满身的 muscle， 也只好闷声不响了。那查票员接着又往那鸭笼里抓了一只鸭递给那工兵，那鸭贩只眨眨眼睛，也不说什么。之后那查票员忘了另外一笼3只小猪，觉得不便抓拿，也就放了那猪贩。来到菜贩面前，看看那篓竹笋也值不了几文钱，也一样放了那菜贩。最后来到那流浪汉的面前，那查票员仔细估量了他所有的财产，也不过1卷破席和几件脏衣，看来看去，较值钱的嘛，干那迄个用出不缝的金袍。于是他便弯了腰，想要去拿那枕头，而那流浪汉却自地上立起来，想抢回他的枕头。就这样，两人各指枕头的一端，在车厢的通道上一来一去拔河起来。终于，那查票员因长久习惯火车的摆动，一直都十分平稳地站立着，而那流浪汉经不起火车的一个颠簸，便狼疮地斜坐到地上去，只剩下一只手还固执地抓住枕头的一角，却被那查票员顺势一抽，整个枕头便落入后枕的肘里，而那流浪汉却在地上打滚起来。这回轮到那查票员带着胜利的微笑，跨着大步离开车厢，在那查票员的后面紧跟着那铁路工兵。他把枕头夹在右斜下，右手倒提了一只鸡，左手倒提了一只鸭，跨着沉重的脚步离去，把小贩与流浪汉的一片偷回啦，偷回啦，偷回啦，偷回啦之声留给那多事的车厢。周福生默默地看着这一切。台湾海峡的轮船上，那几个汉人因不负获知而被英国船长吊起辫子的情景，又不期然浮现在眼前。他深深地叹了一口气，开始暗暗地诅咒起来：干你娘嘞！无钱就卖坐火车啦，坐要去死笑！
火车过了8堵，开始爬一段斜坡，于是速度慢慢减低下来，可以感觉火车非常吃力地爬行着，乘客也禁不住分担火车的那一份努力，可是仍克服不了山势的斜陡。快到坡顶的时候，火车便完全停止了。蒸汽机下的大铁轮无论怎么转动，也不能把火车再往前推进1寸。于是那火车夫便从火车头上的窗口探出头，望了望车后，开了倒车，把火车推到原来的平地上，停了几分钟，让火车喘息，以便往机炉铲了好几铲煤，然后汽笛长嘶一声，以全速冲上山坡，但只比前一次向前冲刺了10几公尺，仍未能冲到坡顶，便又停止了。所有乘客都把头伸到窗外，望望火车头，互相探问起来。啊，这个火车拢是这款型啦！那个带链的老人自动开口说：“特别啦，来到这啦，火车就伫这土大开啦，啊怎啊爬吼也爬袂起哩啦，啊敢若有人较少岁较少的时阵哦，敢会再一摆就爬起哩啊。啊明早咧，当初咧做铁路的时阵，啊哪袂晓做较平的啦？”那乡下人说：“啊哪会知影伊咧做什么代志啦？这样佫算好咧。讲吼去迄个磅空啊，听讲哦，你拍磅空的时阵啊，对两边啊甲拍入去，啊佮拍到要烧焦迄个所在，我迄两边差笑我啦，啊只要佮再停拍空啦。”这时那火车夫已从火车头跳下来，他沿着那一节有棚车厢往那后面10几节无棚车走，一边挥手请上面的乘客暂时下车，以减轻车载的重量。等把火车拖过顶坡后，再请乘客上车。只有周福生与那军官以及少数的几位乘客听了那火车夫的话，走下车厢。可是大部分乘客以及那多数的清兵只怕下了车啦，因为未来用手走啦，所以都没愿入车啦，宁愿在车上叨叨絮絮的聊天说话，甚至连动也不肯动。那火车夫看看没有什么办法，只好又请周福生他们几位合作的乘客又上了车，把火车倒开到原来的平地，铲了更多的煤，足足等候了半个小时，等炉里的蒸汽压力到达饱和点，才加足了马力，疯狂地往山坡上冲。这回终于过了坡顶，不到10分钟，火车终于顺利地开进了基隆。火车在基隆站前停下来，那些清兵也纷纷下了车。周福生见他们用枪弹奔打啊，扁担的奔打啊，掏着他们凌乱的东西，漫无秩序地散开了去。这时车站里集成了无数同案的人民，男女老少都携带着杂乱的财物，还有不等有棚车厢的乘客全部下车，便争先恐后挤入了车厢，把车厢占满了。后来那些挤不进车厢的难民，只好走到后面那几节无棚的货车，也一一爬了进去。周福生走出了月台，来到火车站的等候室，看见有几个清兵围着一只木箱，外面更围了一大群平民，大家都在交头接耳，谈论着什么。周福生也好奇地走进那人堆里，有一个好奇的百姓伸手去把那木箱的盖子掀开了，哇，太贵了！
大概你看，哦，头前你看，周福生看见那个木箱是一大堆锯木屑，中赫然是3颗割下的狼桃。啊，这3个敢是死鱼不拉鬼？有人在问。嗨，是 ，yes， 要送去台北市中。那护卫着木箱的一个清兵镇定的回答：啊，是日本军官，是日本兵啊，拢是日本兵啦。那清兵又回答：哎呦，真可惜，这3个加起来只300两尔，那是军官哦，都有1500两咯。那几个清兵没有回答，只对那说话的人笑笑，把木盖重又盖回去。周福生感到一阵晕眩，有一种想呕吐的感觉。他悻悻然地离开了那堆人，走出火车站，才走了几十步，周福生便在火车站前广场的另一头遇见另一堆人。这堆人已不见任何的名啊，都是百姓，夹杂着2、3个流着口水的乞丐。大家都抬头向天空望着什么，周福生也随着别人望去，在1指2丈长的竹竿上悬着一颗狼桃，辫子的尖端系在竿顶，那个头还在随着风在竿上来回摆动。啊，有金鸡惨哦！有一个老妇说，摇摇头在叹息。啊，有啥物凄惨没？旁边一位白须的老人说：“啊，你敢有知影这是汉奸？汉奸本来就是要互斩头的，啥人叫伊去做汉奸？啊，咱人哪会知影伊是汉奸？”另一个人问：“哎呦，哪会唔知？就伫伊的衫顶发现日本人写的字条啊，顶头有写一寡日本字。听讲还佫掠着其他2个汉奸，嘛拢斩头，唔知有影还是无影。”安尼有哪会无影啦？我拢嘛亲眼去看到的。顾这个啦，这个孤儿挂伫遮啦，其他2个拢就送去台北啦，挂伫西门车顶啦。周福生从人堆里跑出来，在路旁呕了一地黄水。他沿着码头走向他妻子大姐的住处仙洞方向去。码头或者大小的帆船都准备载人到外地去避难，整个基隆变得十分荒凉，商店都关闭了，大多数人都往台北或乡下避难去了。街道上只见到处是清兵，在码头和市场的每个角落里排围着，有的是刚由台北运来的新兵，他们的制服都还干净，旗帜也十分鲜明。有的则是从游山凋零撤退下来的救兵，他们的制服与旗帜都已褪了颜色，有人甚至把制服反穿，个个都水土上气，既憔悴又疲惫的样子。在半路，周福生遇见一队人马用担架抬着一位军官，由200多个清兵前后护拥，往火车站的方向退去。路边的一个老百姓告诉周福生说，那所谓的军官其实便是镇守基隆的将军。早上带了他的卫队到猴洞附近去亲自侦查，以便决定基隆的防务。想不到日本的一颗长射炮由三貂岭飞过来，刚好落在将军的身边，把他的大腿啦打穿了啦。周福生听罢，害逃，嘴里咒了几声干你娘嘞，加速步伐，一路往仙洞方向走去。